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Catherine， 欢迎回来。那我上次的周年庆活动已经结束了，我收集到了13000多个气球，那我都没有抽，我想说留着像宜宾抽，希望能抽到泡泡机或者是打靶机。不过我最想要的还是泡泡机，对，因为上次那个泡泡机的活动啊，奢华世界活动嘛，我因为那个时候没有抽到，所以那个时候我花光了我所有的钞票去抽这个吹泡泡机，可是我还是没有抽到，所以真的是非常的非常生气啊，那个时候气到快要退坑了，这个气的程度仅次于去年圣诞节的时候我发现颜色要分开来计算。好吧，那我们就来开始抽吗？啊对了，等一下，我们先看一下我们的圣派崔克节活动的奖励好了，那个任务我也解完了。那这个奖励啊，其实我感觉比我想象中还要可爱啊，大家看这个地精长得一表人才啊，它彩虹还会有颜色，它彩虹会一闪一闪的，有没有？哇，超可爱的，有特效的地精啊。其实我蛮讨厌地精的，我觉得他们长得很邪恶，可是难得啊，我超喜欢这一只的，它真的太可爱了，而且有不同颜色哦。我们换一个白的吧，搭配我们这个家的主题颜色白色，超可爱的啊，对不对？有这个彩虹特效，还有薰衣草特效啊，超喜欢。好，那另外一个奖励是这只熊熊，一样长得一表人才啊，旁边有他的表弟，这只跟他会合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吧，这个熊它有不同颜色哦，有经典的绿色嘛，还有咖啡色啊、米色什么的。那我用了白色，我想说要跟这个房子主题搭配一下。这只熊也超可爱的，我也蛮喜欢的，而且它脚掌还有薰衣草的标志，超可爱的。好吧，那我们来抽吧。啊对，等一下，还有个东西对不对？还有一个上衣，对对对，还有上衣。我每次都习惯按着刚那个按钮，在换衣服按别的按钮，我一直不习惯。奇怪，我找了超久，我居然找不到那个上衣在哪里了，怎么回事？我真找不到了，怎么会这个样子？其实之前呢，他们有一些道具遗失，可是后来他们更新之后补起来了。可是奇怪，我怎么找不到我们的圣派崔克节的那个奖励啊？难道是全身服装吗？他应该有送一个那个棒球外套，拉链拉彩的那种棒球外套，可是我现在找不到了，到底怎么回事？我今天找不到了，超奇怪的，因为我很确定他奖励有包含一件上衣，因为解完的时候他不就跳出来那个你拿了什么奖励吗？可是我现在看不到那个衣服啊，还是那件是一起的，会发光之类的，我看一下哦，有可能是因为他的地精都会发光了嘛，搞不好衣服会发光，我没有，我想太多了。也奇怪，我今天找不到那个，我找不到那件棒球外套啊，还真是儿童专用吗？大人不能用之类的，有可能。那我家没有儿童，所以看不到。好，算了，不管。好，那我们抽我们的道具吧。我们都抽全部的这个257球这个哦，这就是包含了全部的道具。因为我除了想抽到泡泡机之外，我还想抽到打靶机，打靶的这个板子啦，不是机器。我觉得这板子蛮酷的，然后还有这个霓虹灯，我也蛮喜欢的。还有什么吊灯，我也喜欢。如果说这个吊灯多几个也不错，所以说我们直接抽这个250的，就是包含全部的。虽然说抽到泡泡机的几率稍微降低一点啦，因为东西变多嘛，所以稀释掉了。可是我感觉抽这个感觉是最全面的选项吧。对，那我们有13000多个气球，我们可以抽几次？50几次？我算一下，应该是可以抽55次。对，那我们就来抽吧。第一抽，什么东西？其实这一次抽啊，我感觉就是随缘吧，有就有，没有就算了。因为我已经体会过抽不到的感觉了，所以即使这一次抽不到，我也不要像是那么嫌弃了。好，不要乌鸦嘴，我会抽到的。好，我们继续抽。特级周年宝箱，
我们抽了一次了。我觉得他每次按那个抽都要等那个右下角的水晶锥有点久了，他不能直接抽了就抽了吗？还要等这东西，有点慢啊。啊，又是新颜色，我真的很不喜欢他们现在把颜色分开了，因为以前不用分开啊，他是去年的圣诞节之后才把这个颜色分开的，我真的不太喜欢这个样子。又是新颜色，不是吧？不要跟我说我这55抽里面全是新颜色哦，我会崩溃一次。又是新颜色，重点是全部都是我有的颜色，所以他才换成金币给我。泡泡机，给我泡泡机吧，不要给了我希望让我抽到吧。哎，不要让我心碎两次啊。其实感觉抽点久了，又是新颜色。哦，这个颜色我没有，可是我不想要新颜色啊，一个手环而已，要那么多颜色干嘛？哦，等一下，我抽到新道具了，竞赛饮料站，这个是我没有的，真的。这个是中文版没有出过活动，就是那个打靶机、打靶板子那个活动出的道具。后来还不错，虽然说吧台我已经有一个了，就之前的那个 SPA 那个活动给了一个吧台嘛，虽然说跟这个长得不太一样，可是蛮类似的。泡泡机，泡泡机，给我吧，泡泡机。地毯，好啦，地毯不错。好，再来，我抽了几次了，我应该要算一下的，没有算。新颜色，哦不，再来，55抽啊，其实感觉55算多了吧，说多不多，说少不少，我觉得绝对不算少啊，55。哦，新颜色，那我的累积奖励也解完了，那它最高累积最高是上篮球场。可是我家没有空间把篮球场摆出来，所以我现在努力赚钱扩大我们家，我才能把篮球场摆出来啊，因为根本没有空间，根本看不了那东西摆起来什么样子。然后现在扩大一个家真的是超级久的，我上次扩大一个好像要多少5-6天吧，超久的，然后还要20000多，快30000块。新颜色，泡泡机，快来吧！不要再挣扎了，不要做垂死挣扎。哇，等一下，我两个饮料站呢。好啦，这东西其实也不错，要不然给我个吊灯吧。没有泡泡机的话，给我吊灯好了。那个吊灯我也觉得超喜欢的，可是我上次只抽到一个，又是新颜色。我等一下应该要算一下哦，它几率到底有多少，我算一下好了。哦，等一下，这个上衣我没有哦，真假的。好，我刚刚大概算了一下，总共有169个项目，那每个项目就是一个颜色也是一个项目，那没有分颜色也是个项目，我们就当做每个东西出的几率是相同的，虽然说一定不相同，因为稀有几率出的一定比其他东西来的低嘛，可是我们就暂时当做它全部都是几率相同的好了，暂时。所以169个项目的话，每次我们抽出的几率大约是 0.0059， 四舍五入好了，就变成是 0.6%。 所以我们有 0.6% 的几率可以抽到吹泡泡机，所以固然呢，欸，其实没有啊，有6种颜色嘛，所以是 0.6% 乘6，所以我们是多少？这样看感觉也不是那么少了哈，0.6% 乘6就是 3.6 嘛，所以我们有 3.6% 几率可以抽到吹泡泡机。好吧，我们继续抽吧，希望能抽到啊。其实真实几率应该没有 3.6 那么高啦，因为稀有几率出的会比较低。什么糖果锅，这个我没有吗？我没有啊，那个是去年万圣节的道具吗？
进来。还可以抽几次？我剩8000多个气球，怎么又是糖果锅哦？来吧，泡泡机，或者给个地精装也可以啊。那地精装蛮好笑的。进来。啊，新颜色，而且是我已经有的颜色。每次抽这个都觉得我要抽到我爱困了。好了，其实感觉也不用抽那么久，因为现在7500了，我们刚刚是13000多嘛，所以我们已经抽掉快一半了。我觉得如果每次抽的时候它的金锥不用转的话，就会快很多。大牌新颜色，再来再来，我们剩几次啊？剩28次。剩7000个气球嘛，对，28次，能不能抽到呢？不要让我再失望一次啊！这种感觉比从来没有复刻道具更难过啊！就是那种给你希望，又把你的希望拿开。啊，新颜色，不要这样对我啊！我这么努力解任务，看在我这么努力的份上，给我吧。泡泡机，拜托！又是糖果锅啊！嗯，选25次。上衣，哦，这上衣我没有哦，可是我没有很喜欢的。选24次哦。再来，再来。又是新颜色，都重复的，还是怎样？想要帮我凑满金币，让我扩大我家，是不是？帮我凑金币啊！我好像金币要29000多吧，我才能扩大下一个地方。又是新颜色，剩几次？19次。快没了呀！等一下，我这会议过了，快抽完了。天啊，剩18次啊！不，我的泡泡机，不要这样对我，真的很难过啊！吊灯太好了，吊灯多一个也不错。我突然觉得有种振奋人心的感觉，我又有精神了。好兆头啊！给我个泡泡机吧，我心满意足了。再来再来，啊，新颜色，剩15次，来吧来吧。我突然想到啊，不知道下个活动会什么，我感觉他最近的活动出的还蛮密集的，不知道下个活动什么。啊，我知道了，可能是复活节吗？可能是收获地精，那个东西我没有吗？应该有吧，邪恶地精啊。我们只剩12次了，天哪，能不能抽到呢？我怎么一直抽到那个上衣的新颜色啊？好几次了呀。那我们继续抽吧。
新颜色，该不会抽不到吧？这也快没了。我们剩几个气球啊？被挡住了，看不到。哦，我们只剩1700哦！天哪，所以我们只能再抽74啊。唉，泡泡机，难道你不想跟我回家吗？我的家还蛮好住的，还有一堆地精陪你玩。哦，精彩飞镖时光，对哦，我突然想到那个飞镖的那个，那叫打靶机吗？还是飞镖机？那个东西我也没拿到啊。哎，算了，有就有，没有就算了。这东西真的是不能得失心太重了。又是地毯，最后四次了。他还故意把这个泡泡机放在第一页，有没有？第一页正中间，这个泡泡机，你来看呢？他这个泡泡机的位置放在我们抽奖的这个界面的第一页的正中间，嘲讽我们，嘲笑我们抽不到他，有没有？超级邪恶的，泡泡机，我看错你了，没想到你这么邪恶啊，比邪恶的已经还要邪恶。哦，真的没有耶，剩两次。其实我觉得，说到邪恶地精，这次那个彩虹地精，让我对这个邪恶地精刮目相看了。我突然觉得他们好可爱啊，那个彩虹真的超可爱的啊，一闪一闪的。最后一次咯，最后一次了。没有，好了，算了，至少我抽到一些我想要的东西。我看一下，我们现在我够钱扩大吗？我现在在赚钱，把后面扩大够哎，刚刚好。那我扩大一下好了，因为我刚刚前面不是说到我想要放篮球场嘛，可是没有位置，所以现在想说我先扩大一下家，然后我们再来把篮球场摆下去。顺便看一下后面要不要改造一下，可是要存金币。好吧，那我们的周年庆活动全部玩完了，好伤心哦，超伤心的，我还是没有抽到啊。好啦，算了啦，那就期待下次活动咯。好，希望大家喜欢今天影片，如果喜欢的话记得帮我按一个赞哦，还有不要忘记订阅，已经订阅的话可以开启铃铛就可以收到通知了。感谢收看，那我们就下次再见，拜拜。走之前看一下我可爱的彩虹地精，哎，这位朋友你挡住了，他是我们的三儿子对不对？对，你挡住了啦。